来到万里，就是有着赏不完的海景。如果觉得只是看海过于无趣，不妨到余澳路上的龟吼蓝蓝海咖啡馆，喝杯咖啡，配着海岸光景，别有一番滋味。龟吼蓝蓝海咖啡开设在3楼，整面的落地窗把用餐区分为2块，阳光洒入室内，木质的桌椅晒得发亮，却不刺眼，反而有种敦厚温柔的气息。坐在户外的客人直接沐浴在太阳底下，海风阵阵拂来，带着海的咸湿，又是另一种风情。